会是会进行我们的媒体联访时间。那看到我们的女神壮壮这么美，是不是手机拿出来一起来拍照一下下呀？我们今天看到哇，感觉空气中都充满了水蜜桃的香气了。现场呢，应该都有跟瑞一样看过全明星运动会的朋友们，哇，大家看到我们的壮壮真的好美好美。在拍照的时间呢，稍后也是我们的媒体联访时间。今天壮壮美不美？美。壮壮漂不漂亮？漂亮。哇，真的是太美了，太美了！就感觉我们的空间呢都充满了我们的水蜜桃香气，哇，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美丽哦。那我必须要说呢，哇，壮壮身为黄队队长，女神的精神真的是太令人敬佩了，真的真的。那稍后呢也是我们的媒体联访时间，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的前方镜头。哇，今天大家都非常的热情。好，我们的左方镜头。哇，好美哦！好，我们的哇，一个是热情的爱心，水蜜桃爱心，壮壮爱心，哇，壮壮比爱心太漂亮了。我们的前方媒体朋友们，还有我们的左侧、右侧、后方的所有粉丝朋友们，好，我们再来正前方的镜头。好哇，大家都好热情哦，手机都拿起来，一起来拍摄我们的壮壮，真的是太美了。好，我们的左方镜头。好，那接着呢是我们的右方镜头。好，那接着把这个道具来交由给我们的女神队长蜜桃闺蜜壮壮，壮壮美不美？美！哇，太美了，太美了！那今天呢，当然壮壮会近距离跟大家互动，有非常多的好礼要来跟大家一起分享哦。好，我们的前方媒体朋友们。哇，真的空间呢都充满了香香的这个水蜜桃的香气，水蜜桃的香气，真的觉得今天呢周末来这边跟着壮壮的活动真的是太幸福了哟。好，我们的后方的朋友们，后方的粉丝朋友们，左方的朋友，好，我们的前方的媒体朋友们。好，大家应该都 OK。那接着是我们的媒体联访时间，来，我们的媒体朋友们可以靠近我们的直播。